嘿，哥哥们，出来钓鱼喽！听说大沙河的下游开闸放水了，听村里老人说这2天来这边钓鱼的人可多，而且都报户了。今天咱们有时间也过来试一下，看看鱼情怎么样。都说是涨水鱼落水虾，没想到这边，退完水之后，这个鱼情还这么好，咱们也去试一试。看这边钓鱼佬还是挺多的。钓的咋样呢？钓，你猜我相不相信？我看你的鱼跳水了都。钓多少了？有多少？哟，那是啥？这是一个啥？黑鱼，手上发。黑鱼啊！咦，这啥钓的？吃面食啊？咦，还有大板鸡嘞！看看今天人也不少。别看那边水都快干了，这个沙子坑还有2、3米的水深呢，咱们下竿试一下。今天我们一共用一只汉米1号6代小综合，4.5米的。看这个颜值很清新，挺好看的，全漆涂装，手感也可好。今天我们现组搭配1.2拉0.6 4号的小袖钩。呀，赶紧调个漂，今天来的有点晚了。插上小漂漂。今天我们浮漂吃鲜1.5克，开始调个漂找底。调好漂，咱们来打点窝料，来点这个老坛蜂蜜玉米，来上1小把。走你！好，等待鱼儿发窝。现在发窝，咱们来开一下饵料。今天用这个钓鱼王的今晚吃鱼，果然心动。看看鱼儿吃了之后会不会心动。这款饵料复合果酸，天气越热，上鱼越快。来打点水，水饵1比0.9。好，反省会，先抽上几竿。走你！上鱼！哎呦呦，来了！哇，大板鸡！哎呀，还可以吧？看，今天第1尾鱼哦，别动！第1尾上鱼啦！哇塞！赶紧的下户，走你！进去！来了，上鱼又1尾。目标鱼，这个杆子中鱼的时候手感还挺好的，回鱼也快，又1尾，连杆了，进货。又1尾，上鱼，嘿嘿，这小鲫鱼手感真好。来，宝贝儿，取个钩。进户，一会儿就要下雨了。看这个乌云已经过来了。上鱼。进户。哎呀。看那边乌云已经来了，赶紧收摊吧，一会儿下大了。等你，旁边大哥已经走完了，咱们也收摊，看看今天的鱼货。倒出来看一下，看看这鲫鱼还可以吧，挺大的。哎呀，跑了！看这大板鸡，回去吧。好了，拜拜。